你有见过在植物园里养猫的吗？刚开始还以为是外面误入的流浪小菊，但我发现它看我的眼神特别严肃，接着想摸摸它，结果它毫不留情的一走了之。后来它冲着我们的鸟笼大叫，我好像明白了什么，这一位不会就是植物园里鼎鼎大名的橘猫园长吧？今天好像是橘园长视察工作日，看见我们带了宠物进来，就开始了批评教育。看样子没说什么好听的话，不过我们2只小鸟在睡大觉，完全不为所动。最后我虚心接受了橘园长的批评教育，他过来闻了闻我，满意的点点头。大家好，我是动物园冷园长，我一个人开车带着2只小鸟环游大西北，今天来到太原植物园，带小鸟们过来看看花草植物。没想到植物园里面生态做得这么好，不光有漂亮的植物，还有很多小动物。我们家小草应该是第一次看见这个场景，这可让它大开眼界，一路上都把脖子伸得老长，到处看稀奇。快来，哎呀，它叫了一声，一不小心还交了个新朋友。咱们家小花和小草轮流跟他打招呼，2只小鸟看起来心情很不错。这时候又来了一只小花蛾，想跟我们小鸟玩。我走近看看，发现它的翅膀受伤了，其他的小鸭小鹅都不理它，看起来怪可怜的。感觉我们小草对它也充满了同情，还好周围的人也都发现了这个情况，单独给它大把投喂吃的，这也引来了很多的小鱼和它一起抢食。但不管怎么样，它们吃得很开心，我们也觉得很欣慰。我捡了一颗散落的食物，投喂了一只鸭鸭，然后就带着我们小鸟进入了园区的内场。一进门，保安大哥也对我们小鸟感到很好奇，拿起来看了又看，还问问它会不会说话。我们在路上遇到最多的问题就是这个。内馆模拟了热带雨林的气候，所以非常的湿热，赶紧给我们小鸟加点水，让它们口渴了可以自己喝。带小鸟欣赏了美丽的花卉和各种神奇的植物，本来玩得挺高兴的，突然被一只路过的恐龙吓得够呛，赶紧找了一个安静的地方，让我们小鸟出来吃点东西压压惊。带它俩逛了半天，想必肚子也是饿了，看我们小草一跳出来就大口吃了起来，可能是由于室内的温度挺高，觉得不舒服。我们小花吃完饭就开始洗澡了。夜晚的植物园自有另一番美景，大家都在等这个网红电梯亮灯，果然是星际穿越的感觉，十分有科技感。我也带着小鸟去体验了一把网红电梯。接下来我们要开始走青甘大环线了，这2天正在规划线路。如果喜欢我们的视频，欢迎添加关注，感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